个汕头怎么都是我爱吃的呀？飞机起飞前极限8小时，逛吃汕头超有烟火气的小店，看看我能吃到多少种美食呢？哇，好漂亮啊！早上小呀，好宝们！我回天津的飞机还有10个小时就要起飞了，但是我在汕头还有8家想吃的店没吃到呢。今天咱就极限冲刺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把这些想吃的店全吃一遍。走着，第一家必须来吃个心心念念的潮汕牛肉饭，来一个双拼饭，再要一个牛肉干拌粿条。好，来，这3碗是60块钱，你们感觉划算不？馋死我了！我先来一口啊。它这个酱汁好黏糊啊，肉特别嫩。再来点这个灵魂沙茶酱，哇！加上这个沙茶酱，简直就是注入了灵魂。虽然酱很多，但是完全不齁咸，有那个花生酱的醇香，伴着那个牛肉的香味，绝了。这么大块的牛腩就吃起来完全不塞牙，好软烂。你们如果来潮汕玩的话，一定要尝尝这个沙茶牛肉饭，还点了一个牛肉丸汤，看看这个肉丸的汁水，再来个牛肉干拌粿条。又黏糊又滑溜。它这个粿条的口感有点像河粉，但是又会更细一些。怎么能这么好吃呢？走走走，时间紧，任务重，冲下一家。好，1832，第2家稍微有点远，要6公里呢。师傅，给我来一份炒粿条。2粿条。哇，这个牛肉好漂亮，每根面都裹满了酱汁。